基隆这里有一名妇人开车要去殡仪馆参加告别式，没想到这过程当中晃神开进了死巷子里头，回转时又不小心失控打滑掉进山谷，还好人没事情。这地方看一下好不好？哎，人没怎样吧？没有怎么样。幸运逃过一劫的妇人吓得脸色惨白，因为她的轿车摔进颠簸，幸好车子没整个摔下去，捡回一命。我要去警行厅啊，然后看到写警行厅停车场，所以我就又左转过来，就越走越不对这样子。早上九点，这名年约70岁的林姓妇人独自开车到基隆市立殡仪馆准备捻香，进到公墓区看到有告示牌写着前方20公尺有停车场，就往前开准备停车，没想到妇人疑似晃神错过了停车场，又继续往山上小路开了2公里，遇到死路，准备回转就失控打滑坠谷，幸运的被路树挡住逃过一劫。热心民众赶紧将吓昏的妇人拖出车外，以免连人带车滑落山谷。对，我就要回转，然后就一直碰到这个嘛，然后就往前就下去了。那你是自己爬出来的？没有，刚刚那个有2位先生帮我拉出来。妇人获救后全身并没有明显外伤，拒绝送医，坚持要继续参加朋友的告别式。热心民众也赶紧用机车载妇人下山，至于为何看到停车场却不停，妇人也说不出原因，更添离奇色彩。记者基隆综合报道。